广州草莓音乐节超燃回顾，硬把平盘音乐会唱成个人演唱会，周深极限赶场，差点泪目。更佩服周深如此密集的行程，还有如此丰沛的精力，还能保证舞台的完美。周深作为压轴嘉宾，最后出场连续演唱了8首歌曲，40分钟超燃过程全程超嗨，与万人大合唱再一次让人震撼。在这个音乐节上的表现令人惊喜，展示出强大的现场 live 实力和多样的音乐风格。周深的每个舞台 live 都有着令人着迷的魅力，让人感受到音乐的力量。下面一起来回顾一下昨晚的舞台现场，重温不是演唱会胜似演唱会的 live 舞台魅力。第一首《霓虹甜心》。场曲目周深与马赛克乐队合作完成，这个表演形式出乎所有人意料，之前没人知道会有这样的合作舞台，这个舞台不出意外的燃炸，堪比周深之前与其他乐队合作的舞台，这又是一个出圈舞台，很多人看后均称赞不已，甚至跟着节奏摇动起来。第二首《浮游》，电视剧《护心》主题曲，每次演唱这首歌曲都被深深共情了。首化身孤岛的鲸，就是成立后的第一支单曲，由沃特·艾维尔重新填词，唐汉霄重新编曲，发行于2020年7月。这首歌曲对周深的意义重大。第四首《忘》，2021支付宝及五福贺岁短片同名主题曲，这首歌曲已经成为演唱会合唱曲之一。若梦，这首歌曲已经成为演唱会合唱必唱曲目。有看《宁安如梦》吗？试一下，我起一句。现场的人好搞笑，你看现场那个氛围真的好好。哇，你们太棒了！那接下来我们一起唱这首《若梦》。周深唱《若梦》之前，还帮白鹿宣传了一波《宁安如梦》，让米子们接唱《借梦》，米子们竟然接上了，想必周深也很震惊吧。第六首《打了崩吧》。
接下来要到你们喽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复习一下，不要一边拼凑一边遗忘就好。女士。破圈神曲是周深多声线演唱的一首二次元歌曲，曾创下一个月播放量超1亿的记录。第七首《大雨》。大鱼海棠印象曲，周深的经典代表作之一，每次听到都有不一样的感觉，惊艳还是惊艳。最后一首压轴歌曲《敢爱敢做》。林子祥演唱的粤语歌曲，这首歌曲节奏明快，也是粤语歌中的一首经典歌曲。昨晚的舞台表现，周深的粤语语感很棒，全场粤语大合唱别有一番气势。一句话，周深这次参加广州草莓音乐节带来的表演都非常精彩，每个舞台 live 都有着令人着迷的魅力，仍然验证那句话，周深 live 现场顶牛。醒下灯。